那大家听完之后，我们就实际去飞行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你。大概花10到15分钟简介一下。那我是来自高雄大学资工系的黄明强。然后我先，这个东西它就是叫做 UAV 嘛，就是无人飞行器。那 UAV 有很多种类型，就是它广义上就是不需要驾驶员驾驶的无人机都叫做 UAV。像说这是美国做军事的 UAV， 那什么侦察的啊、攻击无人机啊，这些都是 UAV。那这个造价都是破亿的，好几亿的。就是台湾的无人机，就比如说上个月不是飞丢一台渊瑞无人机，就是它突然不见，所以像军事的也会飞丢。所以我们飞丢不要太在意，连国家级中科院研发的都会飞丢了。那我们熟悉的无人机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嘛，这是 DJI 的 Phantom 4，它是大疆新创公司所出的一款无人机。大疆它现在在全球无人机的市占率大概80%，它整个无人机拿下80%的订单，所以几乎没有人是它的对手。像 GoPro 它在10月的时候也出了一款无人机，叫做 Karma， 就是它可以载 GoPro 上去。那时候大家说非常疯狂，大家都买。可是呢，下一个月大疆又出了一台 Karma 就阵亡了，就直接卖不掉了。而且它听说机件有问题，它还回收去换，所以它整个部门就是非常的撩急，几乎都被裁撤了。所以台湾的公司吗 ？DJI 吗？中国的公司，深圳，在深圳。对，它其实是一个，它的执行长叫做王涛，他就是把他的硕士论文拿来卖，他就是做无人机的。港科大。对，港科大，香港中文大学的吧，还是科技大学的，他就把它卖。那等一下我们就会实际去飞一下。除了这台，它其实有出非常多，像右上角这个是这个的上一代，这台的上一代，对，就是我常飞的。然后下面那个是上个月出的，它叫 Inspire 2，它大概要20万，它要20万，它背的是单眼相机，20万。然后这个也是上个月出的，它叫 Mavic， 它主要特点就是它只有一个手掌大，它可以非常的折叠，像这个一定要去细心包，但是 Mavic 它可以折成一个类似便当盒大小，直接丢到书包里。可是它的效能也是跟 Phantom 4一样。然后我们讲一下它的运作原理，它其实这种4轴飞行器，它跟直升机是一样的，可是只是直升机它是一个螺旋桨去向下产生推力浮起来嘛。但是呢，螺旋桨有一个东西叫做作用力嘛，如果只有它一直转的话，整台直升机就会一直疯狂旋转，它不可能只有上面转它不动嘛。所以它有一个东西就是尾舵，它去向左产生一个推力，去抵消它整个的惯性，就可以很稳定的在空中。这是传统直升机的作用。那这是4轴飞行器，它总共有4个螺旋桨。那我想问大家，如果4个螺旋桨都转同一个方向，会怎么样？比如说1、2、3、4都转左，向左转会怎么样？会乱动。不是，它会疯狂旋转，它就停不下来，它会转一转，开始转。所以4轴的原理是，它对角线是一样的，两相邻都是反转。就比如说，这个是正转，这个就叫逆转；这个是逆转，这个逆转，这正转，所以两相邻都是不一样的。它这样子可以抵消它螺旋桨那个反作用力，就可以去升空起来。所以如果全部都一样方向往下吹的话，它就一直乱转。所以这样它才不需要尾桨。对。其实这表示你，就是说以后如果我想用6个，我不可以用5个。可以，通常都是偶数啦，比较少人用奇数。其实也是可以，
可是偶数不效，力量就要他要去算，非常麻烦。这都是这种东西通常都是做平衡的，对。所以有6个、8个、12个都 OK。已经有做出12个了。有12个。有没有觉得说，12个效果比较好？通常越多螺旋桨越稳定，越多螺旋桨是越稳定，就是它的涵盖面积越多是越稳定，而且越多螺旋桨它的冗余，就是比如说，它这个只要一个电极坏，绝对是掉下来。但是呢，6个螺旋桨坏1个还可以飞，8个螺旋桨坏到2个，它还可以飞。对，可是4个坏1个就没办法飞。但是6个坏1个，它就变奇数了。对，可是它就可以开始会转，可是它还是可以。它现在很厉害，它里面有个 IMU， 它会去算它的姿态，它还是会安全，虽然它一直转，可是它是安全的会回到你的地方。然后这就是刚刚讲的操控原理嘛，就是它要向前的话，就是后面2个螺旋桨的推力增加，它的姿态就变这样，所以它就往前跑。那相反的，如果前面推力增加就向后跑，所以它是很简单的，透过改变4个螺旋桨来去做左右的横移或是转动。那如果像刚刚讲的，如果它每个螺旋桨的速度不一样的话，它就可以去做到旋转的东西。那为什么近年来四轴飞行器会这么盛行？有个原因是因为马达的发达，马达所做到的反应速度是汽油引擎做不到的，它可以非常快的去响应它的那个速度，所以四轴飞行器不会出现汽油。可是以前直升机都是吃汽油，然后像我们在玩那个遥控直升机，它也是吃汽油。可现在因为电的关系，马达跟电池的进步，它才可以做到这么稳定。然后这是一种类似玩具的啦，就是我们在实验课可能会有做到的东西。它前面是个处理器，然后有一个 IMU， 就是惯性测量单元，它会去计算飞机的姿态，去快速的反映到它那个马达的转动速度，而去平衡它。所以大家不要怕说它飞起来会非常不稳，它其实是非常稳，就是它虽然我们是操控它，可是里面的电脑它是帮我们做非常多的事情。我们只是操控它的姿态，可是它的稳定啊，它的定位啊，它全部都是透过外面电脑在算的。然后这是遥控器嘛，就是待会我们就会透过这个 USB 线，然后连接，然后其实每个人的手机都可以，它有个 app 叫做 DJI Go， 就是去透过荧幕就可以看到 camera 所拍摄到的画面，所以待会如果大家有空可以先去下载那个 app， 在商店都搜得到。你说控制这个 app 需要网连线吗？不需要网连线。所以平板，对，直接插 USB 就好。那为什么叫空拍机？就是它是有相机嘛，就是很明显的相机。然后这个也是大疆的，就是我讲的那台大概要60几万吧。它是电影公司在拍电影用，它就是有没有看到6个轴？然后这个跟半台汽车差不多大，半台汽车大。可是它挂的那个相机，那叫 RED， 它是专门电影工业在用的，大概100多万吧，所以整台大概150、160万，所以应该不是一般人玩得起，就是大概电影在玩。然后还有一个重点是为什么？刚刚有看到影片，它其实飞机飞起来它是会左右晃的，对不对？可是大家有发现为什么它的看起来是非常的 stable 稳定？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有个云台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它拿起来的时候，虽然我在转，可是它要去控制它，它要去控制它。那这是云台的效用，它要去控制它，画面都是不管怎么转，它画面永远都是，这是云台的作用。然后现在的
无人机它都可以拍到4K，像刚刚同学有问，它可以拍到4K。4K 是什么？4K 是1920x1080p 的4倍。通常我们电脑屏幕都是1080p 嘛，然后现在比较普及的都是4K， 所以它是可以拍到4K 的画面。那你那个镜头固定哪个方向是你也可以控制的？镜头它都是往下，它都是固定的，然后透过这个拨杆，它可以去控制它的镜头的俯仰。然后如果这台要控制它镜头的转的话，它必须去转动机身，就是转动机身去拍的。它没有办法，这个只是去补偿它的那个姿态而已。所以如果你要转的话，我们等下可以体验一下，它是要透过飞机去转。让一个向量往前，就是一个往前的向量。就是对，所以调整向量就还是可以调整嘛，可以透过还是通过用机身调整，然后可以调仰角。然后刚刚讲到，其实大家不用怕说它会飞丢，它里面其实就是有一个 GPS 的辅助，它里面有 GPS 辅助，它起飞的时候，它就会定在一个后点。然后当你飞到一个地方，你放开手不控制它的时候，它就定在原地，它会自己去稳定它的姿态。你只要完全不动，它就一直定在原地，定到没电自己下降为止。所以大家不用害怕它会，就是你放开手它就会飘走，它都不会飘走。然后这个刚刚讲的，它里面有 IMU， 就是惯性测量单元，它会及时去透过陀螺仪跟加速器，它去算出它姿态的变化，去帮你稳定。然后这是它的主控就是包含什么 IMU 啊，它就是里面类似一个微电脑嘛，它会处理你需要的所有资讯。然后如果假设你跟它讯号走丢了，它不用担心，它会自己回来。可是有个前提是，你回来的地方不能有障碍物，不然它也是一样撞上去。比如说你飞到1公里外好了。然后突然就可能不知道什么原因断讯了，或者是你把东西关了之类的，然后它接收不到遥控器的讯号，就会自己再跑回来，它会自己回到原点，然后到原本的后点后再降落，然后自动停机。然后这是应用嘛，就是一开始的军事侦察嘛，然后刚刚我那时候讲到的 Amazon， 它也有做运送。然后接下来是农业的那个普查，比如说现在非常多，比如说什么农委会啊，他们都去测量农产品的地形啊，去做震慑之类的，就可以用到这个。然后还有现在用到非常多的电影，像看见台湾，可是重点是看见台湾不是空拍机拍的，它是齐柏林坐上直升机去拍的，然后他出动直升机都花好几百万。所以我们现在只要有4、5万块，就可以拍出跟它像刚刚我播那个影片一样的效果。你看，它前面挂一台非常贵的摄影机，然后透过直升机去拍。这是它的空拍机，然后这是我们的空拍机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它是可以飞非常高，这张大概1000多公尺。它已经飞到云上面了，这台也是无人机飞的，它不是直升机飞的，是无人机飞的。然后像不知道你们之前有没有上过陈老师的课，就是这是三维建模，就是透过他所拍的影像序列去比对三维建模的东西。然后这个部分我们就没有多讲，因为之前我们老师应该讲很多了。这是你做的啊？这我做的。哦，这我做的。然后这个是之前维冠大楼倒塌的三维建模，就是好像是成大土文系做的吧，他每次就是去那边去做重建这样子。然后值得一提的是，因为这个要飞这个东西其实是要养成的，不可能我今天跟你们来讲1天，然后等下去试飞一下，你们就变得非常熟悉，这是不太可能。我自己已经飞了大概快4年了吧，就是大概4年前台湾还没有人接触的时候，我就在玩这个东西。对，那我也是花了4年才走到今天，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没有捷径，就是要多多练习。
去熟悉它的手感。像不管做什么时候一样，像开车，一开始也是不会开，可是到最后你就会觉得你好像人车合一。然后飞机也一样，到时候会人机合一，你手到哪它就会到哪，就非常听你的话。然后为什么这个空拍机这个新闻大家应该有看过吧？就是空拍机撞101，那就是一个中国客他想去拍101，可是呢，这是101好了，他空拍机他想它环绕它，然后他就飞到后面去了嘛。可是他遥控器在这边啊，我们知道讯号是直线的嘛，它不会从这边绕过去嘛。然后他去跟他 lose control 以后，他就空拍机要自己回家嘛。然后他这个空拍机为什么会撞到了？他要回家的时候，就撞到101了。他不会这样子回去，他不知道，他是上一代。可是呢 ，Phantom 4他就不会撞上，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，因为他要回家，他发现要撞到101的时候，他会看到101，他就会停下来，往上爬过101再过去。不从旁边绕，他不会从旁边绕，他往上爬，因为他从旁边绕，他不知道旁边有什么东西啊。如果旁边也是墙壁呢，所以他上个月出一台新的，他连旁边都有眼睛，所以他会从旁边绕。他如果判断上面不行的话，他会从旁边绕。他们没有设定那种原路线折返的。有原路线折返，透过电脑视觉，他会去算原本的轨迹，原路线折返，现在是办得到的。新的就可以原路线折返。可是你刚刚说那个断讯那个问题，可是你讯息不是应该四面八方的吗？不然你如果到那个大楼丛里面，不是很容易就断讯？很容易断讯啊，所以这种东西最好不要飞在城市里面。因为城市里面真的是非常多的干扰。像我们很熟悉飞的，就是如果不得已才会飞。那如果能不要就尽量不要，因为飞在大楼真的是非常危险。因为第一个它那个 GPS 的遮蔽，如果它失去 GPS 讯号，它就不会定位了。它失去 GPS 讯号，它就开始飘，风怎么吹它就怎么飘，它不会定位。它必须抓到 GPS 它才定位。然后树林里面，树林也会啊，也会。通常不会有人飞到树林，因为真的是太狭窄了。然后就是刚刚看到的拍的照片，这是莲池潭，高雄的莲池潭。然后这个是还有一个原因，还有一个重点就是，它这个是可以做长步的效果。它已经在空中居然可以稳定到它可以做长步，像看到有的车轨，它这张拍了8秒，曝光8秒，所以它其实是非常的稳定。因为它的云台的作用，还有它机身定在原位，它可以去曝光8秒。然后这是高雄我们学校附近的一群桥，然后那个时候是宝可梦很夯的时候，大家在那边抓宝，然后就去拍他们这样子，他们抓宝，我抓他们。然后这是台中沙鹿，那边可以看到高美湿地的风车，很远的地方。然后这是很有名的果报眷村，它是一个眷村，这是台湾土地上最多圆心密度最高的地方。你看，总共有好几个圆心在。然后这是高雄的那个码头，它是85大楼，然后最远的地方有中央大楼。然后这是其实。这个不是一张照片，这是我拍一圈照片去合成的，这是一个全景的照片，它是合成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看有什么问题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就让我问一下，因为你们刚刚那个高雄那个莲池潭嘛，你们是在湖上绕2个建筑，就是绕2个那个塔。你说哪一站？就是有到龙湖塔，这张吗？对，这样。因为我们这次也要去。我们会是想绕一个庙啦，然后那边也是不会有太多人，然后算蛮空旷。可是我还想问你，就是如果你在绕一个建筑物的时候，你那个距离是不是要预先算？还是要预？其实它这个方法论是什么？它方法论是它里面其实有个东西叫做智能飞行，你不用去控制它。一般来说，我们都必须
在没有出这个东西之前，我们要绕的时候，就是必须先打内，让它会这样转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会转的时候，你再打，再往这样子，所以它就会绕着东西飞。它的打法是这样子的，它就会绕着东西飞。但是呢，它有东西，你只要飞它的上空，去设定它坐标，你说这是圆形，然后你再往后飞，这就是半径。然后只要按启动，你就开始放，你都不用动。哦，所以应该还是说你定一个圆形的范围，对，然后定给它，它就自己飞。它透过 GPS 自己去算轨迹。所以我们要确保应该是在那个圆的上面没有障碍物。对，你要确保的就是你要先自己去看看，它在绕的轨迹中，你会不会有东西去撞到它？如果不会，就可以放心的去绕。应该这样，它只是俯视，对不对？那比如说他们如果拍那个的话，那它高度是不是应该比如说建筑物在这边，你定圆心啊，我听起来是这样子定，这样定。那高度怎么样？那你是要再定高度下来这边再绕一圈？对，你可以自己下来，你可以自己，比如说我飞到我要绕这个东西好了，那我起飞，我飞到这边，定好圆心后，对，我就往后飞，然后摄影机就可以，你可以下来一点，定着它，然后启动就开始绕它。OK， 所以是定圆心要从上往下，对，那之后定半径就只要在它你要的高度，对。所以刚刚讲那个电子讯号就是避免接近高压电这些东西，不然会不是，高压电其实就是还是基地电基地所有的讯号都要避免。对。OK。那第二个问题是不好意思，它的控制是透过两个天线嘛，然后它有两个波段，一个是2.4 GHz，一个是5.8 GHz。那我们知道2.4是不是用在 WiFi？WiFi 很多人用嘛，那 WiFi 是不是在城市里它已经几乎把频道都占满了？对，所以你就会被它盖台，就会失去讯号。可是这样你即使飞很高，所以你可能操纵点就是要在比较没有人的地方。对，飞这种东西一定要空旷为优先。所以像台大这种密度是说不好的飞行。不好的，可是如果你硬要飞也是可以接受的。台大之前有飞过伞啊，然后我看他们之前是在总图跟那个之前不是有那个军大机嘛，然后现在这两块草皮变，然后再飞这个效果。对，是在台大内是有做过。我们待会要去总图飞还是操场？老师我去看一下，可能找人看，因为总图的草皮比较大，只是最近我看有人在毕业团拍，就是不确定有没有人。如果没有人的话，他们之前都是不用申请直接在总图。那操场会比较空旷。操场应该是，主要是操场那个草皮最近他们4大运在保养，所以我们能不能去这个在养皮对啊，就是操场总图或是那个之前放军刀机的，就是工科海洋的收集器后面的操场。温室那边没有空地，标机那边那边就是看有3个 candidate， 要看谁骑脚踏车去看。可是要温室那边，就是温室夜戏。呀，那边有场那个那边不会有。好，那我另外一个问题是说，那现在的那个空白机的挑战是什么？就是说，你又要做下一代，它其实遇到的问题是什么？电池永远无法突破，电池已经停滞很久了，就是它在怎么做，就是只能把电池越做越大颗。那像它密度做不高，像这个这么大颗，它的电压是15伏特，容量才5000多。可是手机电池就2、3千了，对不对？手机这种薄电池2、3千可以用1天嘛，对不对？它这个只能用大概10几分钟就没电。所以它是很耗电，很耗电，非常耗电，因为4个手动挡在动，非常耗电。所以是充满上去可以飞过去。10几分钟，一颗电池才10几分钟，是，才10几分钟。那有那个影片可以拍？那个影片我花了2年的时间拍的。那影片花了2年。这个是不知道的。是分几分钟啊？对，你要看3分钟的影片，我花了2年的时间拍的。对啊，可是不是，我记得他们可以一次存3颗电池，然后换电池。是啊，所以洪教授就买了3颗电池啊。对啊，我自己有8颗电池在换，我出去一次都带8颗电池在换，不然不够。所以升空到1000米要多久？升空到1000米，其实这台没办法到1000米。它有限制住，它不让你到1000米，因为法规的问题。1000米已经有危险。到500公尺大概也只要花2、3分钟就到。
到500卢兹，可以到500卢兹。所以自己要算好，它自己会折返，不然的话你是要。它会帮你算，在 App 上面它都会告诉你，你可以再飞多久。安全范围。对，它都会告诉你，它会一直给你反馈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实际飞的时候，你会看到那个 monitor 上面是非常多资讯，就像在开飞机一样，什么高度啊，现在的姿态啊，速度啊，可以飞多久啊，碰顶有多远啊，它都全部告诉你，所以你可以非常放心。甚至到你飞到他发现回不了家的时候，他就不让你飞了，他会自己再回来，他会自己强迫你说我要返航，会留足够的电力回来的电力。好啊，那如果没问题，我们就去外面飞。就要飞了，对吧？要不要先？都是这么强。所以你不用做什么机械性的，不用，完全不用保养，千万不要上油，千万不要上油。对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刚有讲嘛，它的螺旋桨是一正一反嘛，所以我们看到它弧度是不一样的，一个是正转，一个是反转，不一样嘛，它不是一样的，这两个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所以我们把银色对到银色，黑色对到黑色，有看到吗？那个颜色已经对，你要对好。装反是装不进去，这个就是那个颜色的意思吗？有一点黑色，哦，一点黑色。然后装法就是往下压，这样就锁紧了，这样就锁紧了，它这样就不会喷掉。然后要拿起来一样是往下压转，就拿起来。我可以装装看，对，你可以转转看，然后往下压，然后放开。王总，你是不是自己买了一台？我们西上买的。哦，你西上买的，这样进去了，有没有？哦，那你说要拆呢？压下去转，拿起来。哦，OK。对。这跟那个药罐子一样。对，跟药罐子一样。那个要飞的人要不要试试看？要不要试试看怎么中奖？你要飞的人要试一下。对，我们计划买的。就开始去建。对。怎么装？压下去然后转。对，压去转，好像药罐子一样。买之前我有问一下那个教授，说买哪个比较好，然后他推荐这一款，就是小梅老师。王老师找他来演讲。OK 哦。那要飞的都会装。好，这样是装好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如果装错，会不会装不下去？装不下去，你不要硬挤它会断掉。对，装不下去。所以那一开动，如果没装好，就马上弹掉了，就是。不会，你装不下去。它有防开啊。对，不是我说，但是同样一个，但是没有往下压的话，就是一起。它会喷掉啊。对啊，马上喷掉。就知道了。对，所以 OK。我有录起来，到时候传那个声。好 OK，这样就完成了嘛。接下来是这个的部分。注意的是，如果你们有平板，就是你尽量不要装套子，因为它其实运算量非常的大，它这会它这会很烫。然后我们就打开这个叫做 DJI Go 的 App， 打开。看哪一个啊？它有2个，在 App Store 的2个。应该是2个都可以。它有4吗？有新的也可以。还有对，有一个4.0。有个新的也可以。应该是4。我看到。我们就透过这个，它这个也可以装手机，你只要把这个2个拿起来，它也可以装手机。它也可以装手机，比较小。那通常我都是装平板，因为看得比较清楚。对，然后就夹紧，然后透过这个 USB 连上它，然后开启的方式是先开遥控器。这个要不要看一下？这个是先按一下，可以看它遥控器的电量。所以按一下再按一下，它就打开了。一短按再一长按，它就打开了。叫关是长按。关是也是一样。对不起，你是说要先接上去，是不是？对，先接上去。需要先接上去。这个步骤无所谓，你可以先开再接都没关系。那你说就一个短按再一长。
暂时关掉。 OK。对，然后他就会跟你讲说，已连接遥控器，你就可以进入相机。然后就进入相机。可是现在是飞行器未连接，因为飞机没开。然后飞机的开法也是一样，一短按可以看到电量，这是满的，再一长按。所以都是一短对。那我是，哎呦，哎呀，开始了。对，就开起来了。OK。啊。所以现在可以飞啊。看到了。这样就可以看到了。这样就可以看到里面的画面。看画面。对。那就是要等它暖机之类的，就是在外面它这里都会提示你它现在在做什么事情。它现在还不能起飞，它是在 IMU 在初始化，就是在开机。它里面电脑在开机。对。起飞准备完毕。就可以起飞了。那你这个录影是就开始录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就录影。对。那你现在是存到这个里面吗？存在这里面。所以最里面那个有个卡片是不是？在这里，记忆卡在这里。这么小啊！哦，对，是 Micro SD 要转卡就是16G。对，那你们可以买大一点，因为16G 录4K 一下就满了。了解。对，最多可以收多少？应该64没问题。对，我都插64的。对。这个灯有红跟绿有什么意思？前后让你分辨。如果你在晚上飞的时候，你会回来，你会迷向啊，所以你回到你上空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红色就是在前面。红色是前面。对。就是这样，就是由绿直到红。对了。绿色就是你的后面。对。他听到那个风扇声是它里面电脑在散热。录的时候应该没有声音哈。录的时候没有声音，因为有声音没有意义，全部都是螺旋桨的声音。OK。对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准备下去外面。像这个可以装吗？这可以啊，这个可以装。对，这也可以装。已经备好了。你看你玩了这些，这有电脑了。128 G，所以等一下。比如说你要是那个公司要来问，你可不可以跟他讲你什么东西可以再改进？这个是放到 Mac 上面再改进，比如说我需要更怎么样，更怎么样。当然，第一个电池，我希望电池再久一点，寿命加倍。其实到最后都是想背单眼啊，就是单眼画质一定比这个画质还好。对啊，像单眼这个大关键，里面的感光元件才2/3英寸，然后到那个单眼相机可以到全片幅，它拍起来的东西就是不一样。然后像这个是定焦的嘛，那单眼相机它可以用有焦段的，比如说什么55-120就非常的大炮，可以拍出非常大的张力，对，所以可以从相机跟电池去改进。那当然了，如果你要越好就是越贵，这是不变的道理。是最后，这个关键还是那个光学的部分。对，那我们就收一下去外面飞。